是吧，你？孕妇装挺贵的呢。贵怕什么呀？关键穿完这阵儿以后也穿不上，我又不穿这个。穿10个月呢，这就叫什么最重要啊？最重要的是让老婆开心，让老婆穿得漂亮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嗯，都要了，那我开票了，开。林英，你不公平！你，啊，我这天天锄禾日当午，那让这怀上了，不公平！老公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没说什么，老婆。你要不要也去个厕所？我不去，不去。来来来，喝口水，喝口水。一会儿李总来，好好表现啊！来来来，我不想喝，不想喝。不喝，不喝，嗓子不干是吧？哎呦，老人太疼了，我给你。李总，听音乐呢，啊？我的妈妈呀！妈妈怎么了？李总，哎，李总，没事没事了，老婆，老公有办法，来来来来。哎呀，这是个漂亮的媳妇儿。你看这，奔驰吧，这是干啥呢？啊，这磨掉漆了，干嘛呀？这是，哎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车太漂亮了，这车。那个，咋了？你好，您是那个李总的司机吧？哎，咋说话呢？哪有司机啊？谁是司机啊？哪来司机啊？不是就你这样还出来混呢？啊？是，那我怎么称呼您啊？叫总吧。啊，对，司总你好，我姓唐。啊，唐总，唐总啊，你好。你好，想当歌星啊？是。带 demo 了吗？带，这，看看。这盘里边全是这个林大洋他自己的原创歌曲。林大洋小姐在后海那片可有名了，啊，这天天晚上好多粉丝特意专程去听她唱歌去。我看您在这么大公司，那一定也是在音乐方面特别有造诣的人，是吧？哎，你看您这么好一匹千里马，你能不能给那个李总引荐你？哎，给什么李总？找我就好使，知道吗？是吧？给你提个意见啊，哎，这个盘啊做的有点糙，注意细节。哎，行，我下次注意，下次注意，注意。但是吧，现在有点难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想当歌星的人太多了。我跟你说，像你们这样，整天守在唱片公司门口。等我们老总，等我这样老总的人太多了。你们这种行为，在我过去那个行业里来讲，叫趴活，知道吗？有点糙。哎，要走啊？不，唐总，干什么？这是您帮忙，您帮忙，帮忙，软的硬的？软的，行。那个年轻人嘛，都有点干劲儿，得多给点，是不是？这样吧，跟我进来坐会儿吧，啊，给你们引荐引荐。哎，好，来吧。行，赶紧发出去啊，给各大媒体网络啊，就一个要求，铺天盖地，去吧。好的，李总，现在就去。哎，回来。啊。哎，注意一些细节啊，多跟我学习，去。没人了，是不是该咱俩聊聊了？宁哥，我还有个会，咱俩的事儿回头再说啊。李英，你几个月没给我通告了？别老叫人家小名，李英，那多难听啊！人家现在叫李明山。李明山，我问问你，你几个月没给我通告了？4个月。那你签我干嘛呀？啊，你这不是逼着我跳槽吗？宁言，你跳啊！你别说你跳槽，你跳楼我都不拦着你，我还不要违约金，我倒找你钱行吗？宁哥，你看看您现在这样，除了喝酒，您还会干什么？啊，还有音乐吗？还有创作吗？还有一个专业歌手的样子吗？我不给你通告，我敢给你吗？你看你的手。净干些粗鲁的事儿，
不就是一回吗？怎么了？几回几回？好，宁哥，我给您捋捋看是几回啊。去年您喝美了，把人麦克风啪就给摔地下了，有没有？那叫话筒啊，很专业。您拿着啤酒上去走台，把人音响给踹了，有没有？我不是赔钱了吗？是啊，您是赔了，您赔了100，那音响2000，我赔了1900啊。郑州那次，你把人歌迷给打了，有没有？他们先动的手。是啊，他们先动的手啊。但是你们两个的医药费都是我付的呀，花了我10000多呀。您老人家好，啊，惹完事儿拍着屁股走人了。我是您什么呀？我是您助理还是您孙子呀？现在你跑回来管我要通告，啊？我敢给你吗？我要是给你，我这都得赔没了。我还给你，你进来。李总，严哥，你们聊。回来，过来。有什么事就说，别磨磨唧唧的，像个女人似的。呆萌，啊，你唱的。我哪有那才呢？那个楼底下一小歌手唱，小歌唱的不错，有空您听听。唐北平师傅，拜托您以后别揽这种活行吗？这事跟您没关系，把您车开好好吗？出去。哎，别忘听听。李明山，我们认识也10多年了吧，也算是有交情了吧。别的咱们今天就不聊了，行吗？我听说山东那个演出是你牵的头，这样吧，你把我安排进去，不用唱压轴，倒数第2就行。哎呀，宁哥，您太逗了，您还倒2呢。您回去听听您以前那些唱片，你再听听您现在的嗓子，您还能唱得动吗？我怎么唱不动啊？你知道观众喜欢听什么吗？你能代表观众吗？我代表不了啊，但是我可以代表主办方啊。主办方现在不需要您这种过了气的明星。别装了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你不就是嫌我给你提成提的少吗？那些小孩好骗，都给你抽1/2，我给你20%是怎么了？那也是从10%提起来的。呦，宁哥，您别闹了。您提起来才20%，您没提得多低呀，宁哥，我躲您就是因为您当年帮过我，带过我，我不想撕破脸。山东的这场演唱会，您没戏。李英，我告诉你，这过河拆桥。我就拆桥了，怎么了？现在关键是河都变成大海了，我桥不拆，留着干嘛呀？宁哥。公司没主动跟您解约就已经算是很仁义了，您多多少少不还给您开着底薪的吗？您就别给我找事了，行吗？李明山，反正我也不想唱歌了，要不这样吧，我来做幕后，做你公司的音乐制作人。帮你培养新人怎么样？宁哥，你快打住吧！啊，您不就是想让公司给您出钱弄个工作室吗？那点小心思谁不知道啊？您看看底下那个软件，您还认识吗？别闹了，宁哥，啊，做新人，来，您先把他做火了啊！您要是把他做火了，我这都给您。哎，哥们儿，那三里屯六合堂酒吧有一女歌手唱得不错，真的，最近微博传疯了，你听过吗？每天晚上9点，人长得也特漂亮，
真应该有时间去听听去。啊，你有空你过来听听去呗。特棒，真的。他那酒吧吧，特好停车，就在南街，南街那 SOHO 后边，啊，他每天晚上9点，周五是那男士之夜，酒水打折还。那女孩姓杨啊。上厕所放着呢，我跟你说一下你唱歌那酒吧的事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儿，他们不懂音乐，他们懂什么呀？我觉得你唱的挺好的，老婆，没事儿。丈人说要庆祝嘛，所以就给你们一惊喜啊！赶紧上，来，赶紧回来！干嘛？参加我儿子至死地而后生的庆祝大趴。庆祝个屁！烦着呢，没心情。理解理解。有些人是羡慕嫉妒恨呢。咱当爹的人就是不一样。嘿，小心眼儿。你这鱼做的真香，他们有事来不了了。哦，哎，行，咱咱们吃。哎，对对，这太不好意思，让爸妈破费还给做这么一桌子好吃的，我有点心花怒放。小的还客气呢。哎，我提一杯。那个，在我的领导下，在我同志战友努力配合下，当然了，还有我闺女、姑爷两个年轻人的优良觉悟下。我的人生逐渐迈上一个崭新的台阶，嗯，步入人生另一个新阶段。爸，您这和尚团长的官腔就别跟家里说了，您这还让不让人吃饭？别打断爸，爸说的我都快热泪盈眶了。爸，您继续。你看看，你这孩子还是人家小凡懂事吧？啊，这个老年人说话呀，千万不能打断。那幸亏我记性好，有双威，有的老年痴呆，那后边精彩的语言那都忘了。啊，爸，继续。哎，这我刚才想说什么来着？行了，你赶紧坐下吃饭吧啊！没人拿你当那个老年痴呆，真是。来，赶紧吃。哎，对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们老刘家、老袁家。即将迎来第三代，一个小生命即将诞生。没错。那
来，举起杯子来，来，给我们这个小生命激情诞生干杯！来，快点，哎呦，咱庆祝一下，庆祝一下，咱庆祝一下。太高兴了。哎，白水是最安全的。可以，真是黄水。奶奶，小白。这是爸有点心意，爸爸，这我们不能拿。您这干嘛？拿着，就是啊，我这不能拿。来，这个是我跟你爸的心意。不，妈，我们有钱。不是，那你听妈说，这钱呢，平时我们用不上，你们呢正缺钱。再说了，这钱本来也是我们给你们准备的呀。你说我们拿来干嘛？我们死了，这钱还不都是你们的呀？妈，你说点吉利的行不行？拿着吧，闺女，这钱不多，是我们点心意。是是。再说这钱也便宜不了外人，都花到我们孙子身上，我们心里高兴。是，没错。爸妈，我们要不够的时候，我们一定张口跟你们要。不是不是，那个拿着拿着，那个什么，媳妇，那个这个钱我们就暂时收下，你们放心，我们一定把这个钱花在刀刃上，我一定把若男养得白白胖胖的，你们就等着抱孙子吧。来来来来来，喝酒，来来来来，喝酒，来来来来，谢谢爸，太高兴了，哎，谢谢媳妇儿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儿子你也太厉害了，啊，你就是少年巴菲特呀。你这还是个胚胎，就是一杆打呢，你就开始赚钱，而且赚这么多钱，这你要长大了还不得收购美国呀？耽误什么呢自己？哎，那媳妇儿，那啥，这书上写的，那个怀孕初期啊，胎儿特别脆弱，不能剧烈运动，容易引起这个流产。你要不然在家保胎，别去上班了。我保胎不上班，咱们家喝西北风啊。哎呦，我这顶梁柱呢吗？你那工资卡每个月都是负数，还顶梁柱，你顶得住吗你？我那不是还买点游戏卡什么的吗？我发誓，那叫举手。我发誓，我以后这叫宣誓。那怎么发誓啊？三根手指。我发誓。你故意的吧，你袁小凡？我发誓以后不玩游戏了，不买游戏卡了。不是媳妇儿，这不是还有爸妈给拿的钱呢吗？这能花到四五岁呢，给孩子。明天给送回去啊。这为什么呀？什么为什么呀？28岁一大老爷们儿，你跟父母要钱，拿出你点独立性来行不行？我怎么不独立了？你不是你这么想，媳妇儿，你这么想，你想想啊，你是独苗，我是独苗，现在独苗和独苗又生了一个独苗，花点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的钱怎么就不行了？再说他们钱攒着给谁留着呀？那么厚脸皮呀你，袁小凡，敢生就要敢养这孩子，拿出你做爸爸的样子来，把奶粉钱挣回来。现在东西多贵，你看看，市面上孩子的东西都特别贵。所以你考虑考虑，你这……那你要不要考虑考虑这孩子要不要啊？要，当然要了。你这事儿，这事不用考虑。行，我还回去，明天我就还回去，钱我自己挣，孩子我自己养，我以后游戏不玩了，行不行啊？他不信了，养孩子我还养不了啊！早那么乖不就没事了吗？把东西拿过来，我放你这儿。媳妇儿，你再让我做一天有钱人吧！就你那点出息，袁小凡。老婆，老婆歇会儿吧，老婆。啊，老婆，老婆，今天事儿别往心里去，咱遇到全是脑残，喝红酒往里兑雪碧，他们能懂什么叫音乐呀？啊，没事儿，老公这么大个一粉丝儿呢。哎，行，老公今儿买什么水果啊？我原来光知道这叫小柿子，后来听人说这叫什么圣女果，我听这名好听啊，那只有我老婆才配吃的，因为在我心里，我老婆就是圣女。来，老婆，那圣女呢？吃一颗圣女果，吃完了，咱们就开花结果了啊！来，张嘴，这就对了，老婆，咱们不能因为那群脑残坏了自己好心情，对不对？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老公支持你。来，
给大爷乐一个。要不大爷给你乐一个？哎，老婆。嗯，你瞧，老公那么支持你，你是不是也应该支持我呀？歌咱必须得继续唱下去，但是孩子咱也得早点要出来呀，是不是？你瞧隔壁袁小凡那小子，他跟南哥吵着架都能吵怀孕了，咱们俩是不是应该抓点紧啊？啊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你再练会儿心，老公回屋布置布置，保证给你创造一个造物弄人的温馨环境，绝对刺激。啊，好嘞，好嘞。初步算的医院，咱们先暂定先去我妈那个吧，不用排队。但是从产检到住院，还有生孩子，基本上也得准备2万块钱吧。2万块钱？我妈说她生孩子没花钱呀。我妈干什么要花钱呀？还有我的营养费，一个月差不多得500。1000，至少1000，这不能省。还有孩子的奶粉、奶瓶、小床、推车，不是这些。妈说了，妈说她找人要，说用那个旧的对孩子好。我怎么用旧的呀？我小时候我们家条件不好，我就一直用旧的，我现在心里还有阴影呢。别别别，别有阴影，不用。我们家孩子就不能用旧的。不用不用，坚决不用旧的。只要你不新人换旧人，咱们什么都用新的。孩子的尿布我都买新布给他做。用尿布干嘛呀？这年代谁还用尿布啊？不都用尿不湿吗？我今天已经去超市看了，啊，差不多60块钱一包，一包24片。我问了一下销售人员，差不多能用2-3天吧，这样一个月差不多600多块钱就够了。得请个阿姨。不用，爸妈说他帮咱们带。老人带孩子能行吗？肯定特别宠，到时候孩子宠都没边儿了。再说了，阿姨是专业培训过的，她肯定带孩子比家里人好啊。阿姨多少钱啊？这个我倒不是特别了解，我觉得4000差不多吧。我还没挣4000块钱呢，你给个阿姨4000？你以为你挣得过阿姨呀？反正现在七七八八算下来，我觉得咱们也得有小10万块钱才能把这个孩子给生出来。对，那个还有那工作的事儿，我觉得产假现在是可以休，但一休产假之后，肯定有人顶替我的位置啊。你看之前我们那个副店长，不就是因为休产假，我顶了他的位置吗？等他生完孩子回来以后，他就不需要他了，让他从底层干，他又不好意思，自动就辞职了。我觉得我应该先把店长这个位置给竞争下来，到生完孩子我退一步也得有现在的位置，也不丢人是吧？所以在我竞争到店长之前，不能跟任何人说，听到没有？老婆，走吧，上楼睡觉去吧，老婆，老婆。媳妇儿，放心，没人跟着咱们。能正常点吗？本来没人看你的。行，血压挺好，回去记住把药端补上，空腹吃，空腹吃吸收好，多晒太阳，晒太阳补钙，对你和孩子都好。不，你们那个电器城，环境太差，到处都是辐射。要不，你先
别去上班了。不用，我又不出办公室。再说了，有什么事儿都小凡跑腿。对对对，妈，他不会出那个办公室门的，有事他就叫我，然后我还给他买了一个特别贵的防辐射服。袁小凡，你一点常识都不懂，你觉得穿上防辐射服在电器城那个环境会有用吗？行了，我们都知道，想操心。妈不是为你好。谢谢妈，这些营养品也挺贵的吧？怀孕不比平常是吧？你自身跟孩子都需要营养，一定要吃好。你们自己得学会安排。我们怎么不会安排了？每天粥饭都是小凡一大早在家做的，鱼啊肉啊蛋啊都有，营养一点都不缺。这个鱼啊肉也不能多吃，对吧？小凡，你要多看点这方面的书，你要了解这个孕妇在怀孕期间应该怎么吃，这是很讲究的，并不是说好东西一定吃得多就对，要科学的吃。啊，对对，妈说的对，妈说的对。妈妈妈妈，那个什么玩意儿，你帮我看看这片子，这片子刚才大夫说孩子在哪儿呢？我这指半天我也没看出来在哪儿，你帮我看看。这儿。哦，这哦，这么点个东西啊。我媳妇儿，这么点东西，她将来能长成个大孩子啊！你这肚子也太神奇了啊！就这些，希望各部门的楼管现在跟我汇报一下情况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您是那个叫张总是吧？市政府刚出台的那个公共场合禁止抽烟这个事儿，我代表政府，替大家致歉一下啊！希望大家以后在公共场合都不要抽烟啊！这个应该我也收到了。妙凡，啊，开会呢。我是代表政府。公司没关系啊，对不起啊。那我们继续，有没有任何人要说的？魏武总你好。哦，您随时过来。哎，刚才我瞅着袁小凡呐，那冲进会议室，把所有的盐呐都掐了。是又挪椅子又开窗户又折腾半天呢，你说他抽的啥风啊他？你没瞅见刘店那个脸儿啊，都给气绿了，找哪开呢他？就是，听侬个浪讲哦，我倒想到张提。哎，我们刘店他今天穿的是平底鞋，你从来不穿平底鞋的，这不是他的风格呀。还有，我哪能觉着伊个走路的样子哦，好像怀孕了，难看死喽。哎呀呀！我跟你们讲啊，前两天啊，我去上厕所，然后啊，我就看见刘爹在那儿吐了，真的。然后啊，我就上去问他，我说：“刘爹啊，你没事儿吧？”嗯，要跟我说没事儿。你们说刘爹会不会是怀孕了？啊，你们怎么知道她怀孕了？她怎么怀孕了？我刘爹好了。哎呀，天呀！恭喜啊！过完了，哎，什么事儿？低调，低调。这有什么低调的？我们家领导没有正式宣布之前，你们一定要替我保守秘密，要不我就完蛋了。我答应，这哪瞒得住啊？这个能不能成熟一点？人家现在身份不一样啊。当然不一样了，哎哎，你们家是要当爸爸的人了，哎，不一样的。对吗？终于跟你们没有代沟了，也步入了上有老下有小的时代了。我现在除了是一个准爸爸的身份外，还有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身份，那就是店长特别助理。刘小凡，刘店长，恭喜你马上就要成为妈妈了啊！
我肯定不会影响工作。啊，话是那么说呀，放心啊，助理这个事儿啊，我会好好考虑考虑的啊。不过幸亏我有远见呐，新来的咱们这个曹店长啊，能帮助你分担一些工作啊。哈哈，来，这就是咱们新来的副店长曹查理，来。哎，你不是？哎，我不是，你是那个？你是负责这个区域的袁小凡捕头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曹新贵。别生气。得，还是我错了。袁小凡，你怎么那么欠呀你啊！叫你别说别说，你非要说，全都知道了吧？老婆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那仨老娘们儿，就我就听到他们说你怀孕了。哎呀，不是，再说这事儿也瞒不住，你肚子大了，不谁都能看出来。闭嘴会吗你？若楠，坐我车吧，我送你回去。谁让你送啊？你说老姐啊，开个两座跑车你怎么送啊？你要真有诚意，你下来把车给我们，我们开回去。若楠，你还是上来吧，你现在都怀孕了，坐公交车多不安全啊。不是曹查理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哪只耳朵听见我们要坐公交车了？就算我们要坐公交车，那也是我和若楠，我们俩包一辆公交车，车上就我们俩，没别人，我们俩爱坐坐，爱躺躺，爱靠靠。像你，你说挺大的老爷们，开个女人。哎，老婆，哎，慢一点啊，慢一点啊，慢一点，慢一点啊，麻烦您慢一点。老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尽快给你买辆车。鼻子插到中共装大象啊！啊，开个两门的女人开的车，说要送我们俩，给我装什么高富帅啊！我告诉你，早晚有一天，我让他知道什么是真正的高富帅。哎，听你这意思，你们俩早就认识是吗？八辈子的仇，那这是血海深仇啊！哎，跟我说说说，你们俩之间什么事儿啊？至于这么深仇吗？那么八卦呀？哎，怎么成我八卦了？这晚上不是你一个人说来说去的吗？你到关键时候你又不说了，我就不告诉你怎么着怎么着怎么着。你这里边有事儿是不是，袁小凡？哎哎哎，你不说我也知道啊。君子动口不动手，来来，放，这样媳妇衣服上。哎，嗯，明儿帮我一忙啊。什么忙啊？周老板，您看我们这车怎么样？特别好啊，这车真不错。这是关键，我老开那小车，我那马丁啊、威龙啊，老开时间长腰受不了。是，关键它宽敞，宽敞啊，主要就是特别的宽。您看您这么满意，要不然那个 how much 啊？那80万啊，贵是贵了点。关键我们这是限量版，虽然不打折，但是打什么折呀？谁让你打折了？啊，这么大个车才80万，你像我这种身份出门开个100万以下车不好意思。是是是，你这么的，你帮我想想办法。这车其他方面我都挺喜欢，就这价格，你给我想想办法，一定帮我想想办法。你让贵点，贵点，给我贵点。嗨，您要是说您不在乎钱的话，那不太好办了啊。这给您升个级什么的，对，您把内饰给我换一遍，我看那电视太小了，你给我换成豪华的那个什么 TCL 什么的，那电视给我换一个4K 那个什么云电视，还有那冰箱，你给我换上 TCL 那四开门那个，里边到时候给我装满什么青岛啤酒啊，什么可口可乐，5100，我好喝东西。郭老板，我跟您说，只要您说您不在乎钱，这些都小 case 啊。行，没问题，到时候您提车的时候都给您装好了。好，那您看，咱要不然咱 4S 店，咱哎呦。今天不行，今天我那个副总刚才给我打一电话，我那公司股票上有出点小问题，我得回处理一下。那就这两天我去你那提车去啊。不是，
那您回头我还怎么着？哎，对，不是，你有名片没有？给我个名片。您这样，您到了之后，您给我打电话，知道吗？好吧，啊，行，好，得嘞。哎，你们收现金吗？这话说的，必须的必。对，我出门从来都不带卡，我习惯这玩意儿。行，那行，那我送送你。你赶紧走吧，我不送。别，我司机马上到，你赶紧走，走你的。大热天的，我送你的。走，别，特别好，走吧。那行，郭老板，我等您啊。哎呀呀！哎，什么情况啊？完了！你不叫我呀？啊，那不入戏太深了吗？哎，反正那车空调还挺凉快的。反正你公交车抢，吹牛感觉怎么样啊？爽，爽！赶紧办正事儿，走。对。哎呀，不行！轻点！不行！轻点！不行，太软了，这减震太软了，这个。哎呀，热死我！哥们儿，这车咋样？带劲吧？你这不怎么样，带什么劲啊？太旧了，这车也。我上周刚收过来的。上周啊？不对吧？你这西周的，这成古董了，这都。我告诉你，知道卡特拉力赛吗？啊？卡特拉力赛。啊，我知道。这车去过，不说是身经百战，那也立功无数啊。但是你买二手车图什么呀？不就图一踏实吗？这车放心啊，开三五年没问题，有事找我。不是你三年我怎么开？这车太旧了，你这脏的，这旧也比您挤公交有面啊。胖子，我觉得还行。修什么修啊？你这么着，我看你也是个实在人，老弟，你要是实在想卖，你再给我便宜点。行，我看您也实在人，便宜是不可能了。这样，我给您把车擦了，我再送两瓶玻璃水，够意思了吧？全办下来得21000，加上10到10到，怎么着也得23000吧。我现在有3，还缺。那还算个屁呀！你就接着2吧，你就。哥，我上个月的信用卡还没还呢。你别算计我，我告诉你，我那钱还得计划我们俩日子呢。你加上我还得帮我媳妇儿圆她那歌星梦呢。仙儿姐，那梦是幻梦，多虚啊！我老婆肚子里那是实实在在的。你说兄弟现在有难，你能插着腰不管吗？你管啊，我肯定得管。除了借钱，我什么都管。你怎么那么孙啊你？哎，我告诉你，就这会儿，你亲孙子都不能借钱给你。哎，对了，胖爷现在就给你指一挣钱的道，你干不干？只要不抢银行，干什么都行。哎，你还记着上半年咱公司进过一批电水壶吗？那不缺手续吗？现在那样品还在柜台里放着呢。缺手续归缺手续，缺手续不代表这质量有问题啊，对不对？前两天有一客户找我，就要这种货，只要便宜，大批量。你想想，咱们俩把他们俩一那什么，啊？咱俩直接就对分了吧？哎，差不多那意思。你琢磨点意思啊！喂，干嘛你？干什么玩意儿？吓我一跳！我干什么？我真是皇上不急太监急是吗？我这联系好了，干嘛呢？不是，有点红，拿出来我试试，别有质量问题啊！哎，你试什么试？这都什么时了？保证没问题，你放心啊！一会儿赶紧打电话催我了，催他们交货去。这单生意做完了，给他们3000提成。那咱俩一人就能分1500啊？那咱俩一人分1500。你这么着急用钱，我再给你分这钱，再算兄弟吗？你自己拿着吧。哎呦，我胖子，太仗义了你！行了，齐了，走吧啊！哎，哥们儿，谢谢啊！来，这话说的，哎，这拿着，这个是给两位自个儿用的，质量绝对保证啊！这多不好意思啊！来，这个，好，谢谢啊！哎，没事，两位，日后还有这样客户，记着想着我点啊！他们要的多，我给两位提的就多。哎，没问题，以后您再有这种事儿，随时给我打电话，你记住了啊！我叫曹查理，
行行行，没问题。那两位先忙着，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慢点啊。